屁屁呢？屁屁。到家了，皮皮坐了一路。打到紧。没事没事。下海了，皮皮下海了，从这边吧。哎呦，没拉手咋办？你下来，趁着你下来。来吧。我压压枪，我先把车。哎，我看小姚下海了吧？哎呀，你下海了吧？他倒是没下海，倒是抱在海里躺了。哦，抱着在海里躺了。下海了呀？你也下海了？厉害了啊！但是你的咸嘞是淡嘞？那卫生的。哈哈哈！卫生。下海了是吧？成成知道海水是咸是淡。小的那什么？你们小的那个虾吗？爷爷，嗯，你们老吃。哦，哎呀！你们老吃虾，给你买点。是那个海上买那个鸡尾虾。哎，我也买了啊，真贵。嗯，你俺都要下山了是吧？俺你呢？哈哈，又还在站了一会儿。啊。哎。这虾还是比较鲜新鲜。哎呀，现在会游泳了是吧？会游泳了是吧？好，不用下去了。